好，不然我会降下去哦。没有适合就降下去哦。Let me feel the drive, leg drive. 20. Need more press. 30. Timing. 40. Timing 还是 off 哦。50 off。你们下一个 on 的话，如果在 timing off， 我会往下降哦，真的是会往下降哦。off 的时候去感觉你的身体，一样是去抓那个感觉。20，右点，右边加一点力，左边放点力。这个弯转完就要 on 了啊。等一下 rating 不用那么高，没关系，你们家这场人少，不用那么高。Last 10, 5, 4, get ready, 3, 2, 1, on, now, 60 on, timing, 身体滑，如果用手的话，你会越来越累，会更累。5, 4, 3, 2, 1, on, now. Leg drive. Catch. 20. Feel the heaviness. Feel the press. 30. 看你前面的人的 timing 刚好。40. 50. 70 哦。
身体去回桨，身体滑，别忘记 leg drive。身体打开，越累身体越要打开。70 core 要 engage 哦 ，up down。on 的时候，确定身体要 core 要 engage 住，不然你的身体会这样晃来晃去。5, 4, 3, get ready, 2, 1, on. Give me more.肚子出力，核心发力 ，leg drive， timing， 30。AB 点不要忘记哦 ，40。送他20啊！数学课的时候在睡觉。70， 给你们了。要 press， give me more press。80。刚刚是80，现在是90。来 paddle， 去感受你的 core， 不用出全力，但是用你的身体去感受你的 kick， 跟你的 core。Need a break. 慢慢来。
备好了吗？3, 2, 1, on！ 90的哦。身体打开，越累身体越打开。20。不要忘记呼吸。30。发力，脚才有力量，不用手硬干。40。drive. Press. 50. Timing. Rating 变了哦 ，60。70。身体打开，确实。Body movement。rotation 做出来，不要靠腰拉，不要靠背拉。80。哦，10哦。加油。90。Off now， 加油！过完就剩下最后一个 leg。加油！下一个是100的 ，mentally prepare。现在赶快感受你的身体，刚刚有松掉的，赶快去抓回来。你等下还要练吗？啊？还要再绕一圈还是就回去了？还可以再练吗？ Tired. 5, 4, 3, get ready. 2, 1, on. 跟好 ready. 变快喽，跟好。10. 身体 engage. Great. 20. Be more. 20. 30. 老缺氧。30. 40. Recovery 要做好，有些人脚飞得很高哦。
go leg drive，要硬拉，很用力哦。还是没有 leg drive 哦，那你不会出现哦。在消失就不会有100哦。100 off now.